接下来我们看这个地方也是重点哦，重点中的重点，这边也一样，请打十颗星。好、哦，这个也是很重要，在矩阵里面它是非常重要的观念。好，我们开始看一下哦，第一个，好，什么是二阶方阵呢？好，第一个我们先定义一下那个有个 A 那个方阵哦，二乘二方阵 A， 好，简单这边写的 PQRS， 好，画起来哦，这个地方，当我告诉你说有个 determine A 等 PQRS， 哎，这两个怎么不一样？这两个。前面就叫什么矩阵嘛，方阵对不对？如果这边写个 determine， 然后写个 a 的话，它其实说 a 这个方阵呢，哎，这个矩阵怎样画成什么行列式？有看到吗？这两个是两条直线哦，这两个是说 PQRS 的行列式，就是把这个 a 矩阵没有，原本这个是一个中括号嘛，对不对？拿掉变成什么？变直线，变成行列式。那他说，如果我说这个 a 这个行列式啊，算出来结果如果不等于你的话，那么 A 就会的反矩阵，就叫反方阵。好、哦，那我们怎么定义它？哎，怎么写它的符号？写的 A， 然后写的负一 ，A 负一，有看懂了哈、哦、？A 负一的意思就是那个 A 的反矩阵，好、哦，反方阵。然后给多少呢？它得 determine A 分之一乘上这个。注意看到这里，这里的那个 PQRS 注意一下哦，它把 P 跟 S 干嘛？知道吗？对调位置。有看到？所以我们讲。它的反矩阵怎么算出来？就是很简单，把位置对调就好，就是 P 跟 S 对调位置。然后呢 ，Q 跟 S 呢不对调位置，但是我的正负号怎样？颠倒，就取那个反的那个，取一个负号。哦，对不起，讲个应该不是说取负号吧，而是说把 Q S 的那个符号呢做一个相反数的动作。这样听懂了哈、哦？所以再讲一遍哦，反矩阵怎么写出来的？就是第一个，前面会有个 determine A 分之一，就是你要把那个它的那个 determine 算出来。把那个行列式算出来，然后分之 P 跟 S 有没有对调位置 ？Q S 的话呢不对调位置，但是它的符号呢正负号相反。那么这个就是它的什么反方阵？然后呢它会符合什么规则？符合这个规则就是 A 乘上 A 的负一，就是两个矩阵哎方阵跟自己的反方阵相乘的结果会等于多少？会等于这个 I。这个一零就是什么？一零零一这个叫做 I， 就是单位方阵的意思。会了哈，接下来很重要哦，会了哈。好，那我们看这例题 A 这里，我们练习先看好不好？例题 A 这个，比如说这个 A 这个方阵是 1234， 对不对？那请问它的反方阵是多少？首先你的第一个先算出来 ，determine A 是多少 ？determine A 就是直接相乘嘛，对不对？变成了4减掉6，所以是变成了负2，对不对？所以它的反方阵呢是多少？反方阵就变成了负2分之一乘上谁？来。一次对调位置变成了41，然后23呢不动，但是呢要变号，会了哈、哦，然后你把负二分之一乘进去，所以变多少变成了负二一，二分之三跟二分之负一，好，这个就是我的什么反方阵，会吧 ？OK 了哈、哦，好，然后接下来呢往下继续做，那么他说。如果有个那个方阵 B 满足 A 乘上 B 等于2002的话，那请问你那个 A 平方 B 平方 C 加起来是多少？好，那就直接乘吧。来 A 是多少 ？A 就这个1234，对不对？好，乘上这个谁 B 就是 A B C D， 对吧？然后呢，等于多少？等于这个。2002，来，问题来了，怎么办？现在不怎么说，现在不，你不会真的把乘进去吧？哎，乘进去这个其实算不太出来的哦。哎，不是算不出来，算出来结果会很复杂。你听懂我讲什么吗？我的意思说，如果真的把1234跟 A B C 乘在一起的话，你去解出那个 A B C D 会算很久。因为你要怎么乘上？你要把一二跟 A C 乘完，会得到一个结果2。然后你要把一二乘上 B D， 会得到这个0。你要乘很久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用快点的方法，怎么算呢？来看一下。来，我们看这边哦。我说如果 A B 等于这个2002的话，那请问你 B 可以怎么写？知道吗 ？B， 我是可以把这个 A 移过来 ，A 移过来就变成什么东西？你知道吗？就变成了它的反方阵，去乘上谁？乘上20。看懂吗？好、哦、，B 就等于它，就
就是简单讲，你把那个 A 移过来，就有点感觉成了一块变除的嘛，对不对？那除的意思就是它的那个反方正的，对不对？这样听懂我讲的意思吗？你可以这样想哦，反方正就很像是它的导数是一样，很像是那个什么一个方正的导数，这样子会了哈、哦。接下来哦，好，所以答案这个直接算了 ，B 等于多少 ？B 就等于 A 多少 ？A 就是这个 A 的A 的反方正就这里就变成了负二一。二分之三，还有二分之负一，然后你乘上谁？乘上2002。好，乘出完就是你的结果。OK， 好，所以我们乘一下吧。看你应该是负四，然后二，啊，这个乘上它是三，这个乘上它的话是负一。OK， 好，所以你答案就出来了。那题不是问什么？题目是在求什么东西 ？a 平方加 b 平方加 c 呢？这地方得多少 ？OK， 所以呢，答案就等于是30嘛？我看一下，就不用再加吧，所以整了16加4加9加1，对，答案就30。OK， 哦，所以答案30，这样会了哦，可以，好。